海浪声经历2公寸撇撇滚的响，海面湿从沿到缺，以1公寸飘高。看那个热无边无顺的全系蓝天白云立太海。七星潭花莲有名，看海浪看山的风景区。当然上灯观景岸几百万的人客都入去了。规个海线哦，规个海边啊，拢全人哦，游客啦，花莲市的啦，什么话，来遮吹海风的啦，哦，啊，透早看日头的，日出啦，翕相的，遐协会的，拢规海线伫遮动嘛。人客沿岸更加有一群人伫下海浪度落雪。8公年前，七星潭引进的天之五鸟，这里讲是花莲天之五鸟最旺的所在。也因为七星潭特殊的海岸体型，本一片的湖面还是用冲浪的方式出海，故说唔算出海，也系靠岸，也变做一种景象。那浪大又深，那你这里也不适合来盖简易的港口，所以我们渔民进出都是用冲浪，直接看着浪每天这样子冲进冲出的，保留那一种最传统的一种方式。安阳有传统渔村文化的西装条，最近适当唔掂切。也适合调整，下等反对政府平民买国土的补贴，以杀起居民的气费度，也谈得到居民当天的正义上。我们来这里住5、60年的土地不能买卖，财团一来盖就 OK 了。你政府是怎么来做这一个投资案？怎么来做这个审查？然后你又有什么规划？是不是你县政府也要来做一个说明？还有学生的伫七星潭附近的东华大学教研度发起的抢救七星潭连署运动。各位同学，我们在这边抢救七星潭，因为七星潭以后会被财团拿去开发，以后我们去七星潭。花莲政府伫96年初，核天通过派电脑公司伫七星潭沙溪、老上山广场东岸，爱协滨海度假村。占地大概4.5公顷，规划120间建房、抽水池、SPA、游艇码头一条相关的设施，一处有东江海湾的国际级别观光离沙。海岸这是一个最好的景观呐。那如果这个有相关的一个观光饭店在海岸就我们是海边呐，做这观光饭店，如果能吸引更多的观光客游客到花莲来，也是一个好事啊。你讲是这地啊？嘿，对，都是这个土地啦，伊迄个度假村迄个预定地伫遮啦。人地铁也还是国有的国土保安铁，不过也是某个用途使用无同样的讲法。地质遗产的捕网场伫遮游客来这若恁有来看热天的时阵，游客你看因捕网这种的嘛是安尼问来问去的，问到迄鱼嘛足快乐的。这个七星潭滨海度假村呢，它的靠海那一边，现在我们县政府已经做了很多停车场，它是在现在那一片荒芜啦，做了杂草丛生的那一片地官民的营地完全无红药，也难怪七星潭沙溪居民当歉，因为花莲县政府唔了解也唔尊重家条。你既然资讯都不透明，你的所有的想法都没有尊重到居民，你只是忙着干。那当然，在居民方面是反对声浪是相当大。前目讲之前无公开的建设，七星潭居民对度假村的希望也是意见无同样。你来再去度假中心会很多人潮啊，可是有人潮就会有钱潮。怎么讲？你做来都按自然的东西那本来是做度假村干嘞，你都变到讲本几条河空去，平因大，你来人家在带来，因都变讲。冇该种的啦，而无因为讲你俩台湾村了位较强天系咪？就无按这样蔬菜俩，伊个做落去破坏掉，唔要当可惜，你下一代人都看唔到俩，该自然的跟美景都看唔到诶。有啲民众社会唔系无理由嘅，啲行喺南边嘅台东。太平洋泡发作浪的那个一个东江的海湾，最因为去度假村，
造成生態環境的大破壞。你放眼望去啊，整個都是硬土啊，連鋼筋都這樣從那個沙灘裡面倒插出來，根本拉不起來，表示這個鋼筋很深，埋得很深了，根本拉不起來。你看，連垃圾也在裡面。台東邊南橋參鹽灣係台東唯一的沙壩，客家民眾為咗接近海洋嘅海水浴場。4年前，台東縣政府引進嘅美麗灣財團，用 BOT 嘅方式營運參鹽灣海水浴場。客家啲離海上冇多100-200公尺嘅所在，企業140間建房，5層樓按高嘅離岸大樓。開發時冇愛東西，殺青菜多，青菜賣，規則嘅海水未到凍參。今天整個沙灘遍佈了工程廢土、廢土硬塊，那你想想看，一個小小的沙蟹，它如何在佈滿工程硬土的地方，在決凍做家？珊瑚礁和潮間帶是海洋生態，被海洋生態學家稱為海洋的熱帶雨林的地方，是生態最豐富的地方。那這個都是這個開發案毀壞了這個海岸生態幾個最明顯的地方。因為參與美麗灣度假村開發案冇經過環評就通過，民間團體當天提出的公民訴訟。2008年經過高等行政法院一審判決，違法開發建造無效，全面停工。甚至啲台東縣政府外面有條件通過美麗灣度假村的環評過後，喺本法院判定環評違法，一當5層樓高嘅泥沙，就只能繼續享有空殼嘅天。明明那個簽約是6公頃，但是他為了規避那個山坡地超過1公頃就必須要做環評，這樣有規定的，故意切割一個0.9997公頃的土地呢，讓他就先把這個飯店的結構體就先蓋起來。當初他搶蓋的結果，他沒有評估到事後的這種居民抗爭所帶來的這種風險啊。他現在錢還了大概已經都投進去了，但是還了2-3年不能營運啊。七星潭一出現係沒有需要環評的爭議。花蓮縣政府早啲86年就是提出開發七星潭沿海風景區計劃，當時也接台灣省環保處要求提出的環境影響說明書。花蓮政府希望超過3年才開始一項計劃案，再個提出環境差異分析，背面一隻案呢冇得到中央核定，無聲無息的。一直到96年，花蓮政府核定的財團協度假村的計劃，也因為既然19年前的開發計劃冇被核定，相關的環境影響說明書應該要廢停。其他的濱海度假村也就冇適用條牌的計劃範圍。那麼因為度假村開發面積冇達到10公頃以上，故說唔需要進行環評。這個開發計劃有沒有通過？從87年1月交通部觀光局正式函文給環保署確定這個開發計劃沒有通過，沒有通過。那所以在87年10月他87年10月的時候，我們縣政府才希望說，那既然這個86年的還說因為我們開發計劃沒有通過，所以這個86年的還說就沒有效力了嘛，不能規範嘛，所以我們希望把它廢止掉。不過，環保署4月公告表示，係講花蓮縣政府邊境開發計劃繼續實施開發行為，再照本單的環境影響說明書執行，同時進行反查分析。也再講，因為濱海度假村限地縣政府86年的沿海風景區開發建設計劃範圍度，當然要做反查分析。在這個區域之內，就是因為你整個大的要做環評嘛，那我環評的我已經同意說，你每一個用地的那個使用方式是什麼啊？你要變更就要去做我們講環境影響差異分析嘛，這環差了嘛。對啊，那你要就是說不可以單獨的，你再把它切割一塊。除咗環評爭議以外，民間團體也說，未來度假村會將其他國家風景區委託經營按公約，不但全面享有當江岸嘅亞灣，全面變作少數有錢人伊嘅所在。鴉片就是接近匯損嘛，大擺個種嘅風采來加，較大嘅風采會大多來。啊，你啲咧去咧度假村，
其实啊，就当饭咯，不讲鸡、汉拜，种讲饭，甲种惠顺，甲饭惠顺大豆、红茶类，其实都是本去取铁嘞吼。啊，你金富，如果业者吼，伊讲癌受损严重，你要那做体防，吼，做消波块，金富会做嘛。你做了堤防围起来之后，那我们这一个步道，这一条是自行车步道嘛？哦啊，老人啊，每天早上散步的地点，以后变成没有路的话，那要怎么办？花莲政府则强调，一隻開發案，但將喺切省潭風景區嘅一些部分，唔可以把切省潭變做財團私有。我一直強調啊，七星潭風景特進區面積是7000公頃。它的陆域面積是2200公頃，你看它佔的比例啊，這個開發案啊，佔的比例才2%。不過，個抗納參與海水浴場嘅利益，土家村開發公司啲海水作為漂色，每營業時間都未落結，更加作為為例，本然當然落到海水。當初縣府跟財團簽的合約也規定，這個海水浴場儘管在施工期間，隨時必須維持民眾有出入的通道。從財團開始進來開發，這三年多以來，這整個海水浴場是不管本地的人、外地的人來，常常都非常要失望的離開，因為發現找不到地方可以下到海灘。爭議很多，不過花蓮縣政府就建議核貼土家村的開發計劃，當地進行天幕變天變結，變結完成過後，再留國有財產局來買入邊7.5公頃的土地。不過一啲國有地咁早就買下，又冇咁樣嘅講法。是應該是取得國有財產局的同意啦，這塊地以後啊會賣給他啦。據我了解啊，是取得他的同意。目前這塊地是花蓮縣政府公告的海岸一定範圍內不得私有的土地啊，土地法第14條的規範內的不得私有的土地，所以他假如說目前要來申請讓售的話，因為既然是不得私有的話，那我們這邊大概沒辦法說同意來辦理讓售。花蓮縣政府公告咗唔得私有嘅海巡地區，也下沙準財團開發。竟然另外提出當場都市計劃嘅前天切省潭風景鐵天橋計劃，又出現衝突。計劃度甚至同切省潭濱海土家村基地劃作海域自然保護區，啲政策評估上面速度，更加建議劃作海岸自然保護區。七星潭風景特定區裡面，你真的要去做一個開發，對不對？那一定要去做，把這個相關的分區弄出來嘛。可是因為分區還沒弄出來之前啊，你相對的，我們剛剛談的七星潭濱海度假村，你要不要讓人家來投資？只要符合相關的規定，你該投資的還是要讓他投資啊。你不弄一個資源，然後給中央看，哦，這個好像還是一個天然資源要保護的地方，結果不是啊，弄出來是一個度假飯店。切省潭的開發唔單將牽涉到自然資源的損失，更加關係到人的生命安全。長期研究東海岸地區的地質學家李時堅就講，切省潭由美崙斷層、切省潭斷層也4個斷層同過，地殼變動能量動態，早啲1952年就發生高達1級的強震。你又說唔打幾級嚟啦？一聽呼哇就來啊！哦，我叫喺花蓮市嚟唔得死過一人。我早上講我整個樹窿倒嚟較濟啊。有些活動能量、活動頻度很大的，那種斷層，我們就要盡量不要去惹它，尤其是在斷層線的附近，現建，因為這個損失到時候不是任何人可以承受。每次的斷層要當時看到地殼湧起，和海浪見大嘅岩，一樣特殊嘅景觀。行喺文化資產保護法定義嘅，應該保護嘅自然景觀。既然它是一個斷層密集，然後大地構造來講很特殊，地殼的容積量那麼快，所以最好上蒼之策應該把它列為一個自然保護區，或者是一個地質公園。
就將遇到其他嘅開發案，設生潭邊海度假村，就算有爭議，係講業者取得土地，可能就變做另外一個3年米的灣度假村先起嘅國家。到這樣時，沙巴就見破壞，伊雅灣亦見結果嘅。為了經濟發展，喺度可以本生態環境、菜地文化，甚至人身安全繼續推揚下。台灣到底係有幾多嘅素材，所以繼續本喺度安陽度假。